Everybody 都要会跳。我这样子很担心李安或是侯孝贤会看到我，这样子我就要去跑去拍电影了。我不轻易跨入大荧幕，退出大荧幕。我不轻易的跨入，我要退出。希望他们不要看这段影片，把这影片藏好哦。说那是礼物的，够了。哎，那是昨天因为黑过，才可以更亮的。慢慢的吧，谢了。好，用这个，让痛是无用的。再一次通通。对，其实不是塑造，是要让我回归唱跳歌手。我就是唱跳歌手出身，中间不小心迷途，跑去当了一个实力派歌手。我现在要回归唱跳歌手，而且这一次跳得很猛，我还要跳钢管。别提醒我有多音乐，我真想好好数遍心里快手，让自闭为我唱歌，让迷失陪我走的，看美梦还能怎么做，说痛是离不得，久一点点，好，看，好，走了，好危险，好危险。其实肺也是很累的，你们知道吗？因为衣服不穿好，其实很不舒服，还一直这样。对爱情就是比较没有安全感，所以在家里因为没有安全感，所以在家里就戴上了安全帽。不像是有用的，不迷失无用的，错过就。刺坏掉怎么办？我很紧张，下别的就。无聊是有用的，无限是无用的。我每次做重机就是做那种没有在路上跑，因为我爸也有骑重机，然后我都。坐在他的车子，重机停在车库，我就上去坐坐看。好。哦，这样变我骑了。过去一点。多少钱？要注意安全。